好來繼續來看飛台的執行長黃仁勳，這屆來台灣10外天，離開台北了後，要飛到韓國的首爾。已經有韓國的民眾整理到黃仁勳地圖的網站，除了有黃仁勳可能的行程，閣甲三星、SK 海力士等等韓國廠的股票嘛整理在內，通方便追蹤。這嘛會當看出真濟韓國人嘛真期待黃仁勳的到來。昨暗飛台是邀請到台灣的員工舉辦台灣式的辦桌，現場閣一直播送《愛我賣走》這條歌，是充滿着高的台灣味。背景音樂放的是張震岳的《愛我賣走》。AI 高副黃仁勳總經理舉辦主題演說的台北流行音樂中心歌，體驗辦桌文化，請 NVIDIA 台灣員工食飯。一嘴接一嘴，看得出黃仁勳真享受。悄悄地注意到鏡頭，黃仁勳也無白記起，為等正各位媒體準備食食。有辣椒呢，用手了。黃仁勳哪聽問題，哪烹料理互兩亞記者食，而且閣分享骨力出菜。大家我來這本東哦。這座訪問台灣10幾天，逐工拍開電視甲 YouTube， 黃仁勳講攏會看到家己，實在是真歡喜。也講今年的 Computex 印象上深的，就是台廠的供應鏈。The scale, the velocity, they really did a good job supporting us last year. And as you know, we grew 100%. A very large company grew 100%. And this next year, we're going to grow again very, very significantly. So I need their support. 離開台北了後，伊準備飛往首爾，已經有韓國民眾開發黃仁勳地圖，整理伊可能會去的行程。對於食飯地點到徛台廠商，也有三星甲 SK 海力士高價資訊等等，攏整理佇內底。Taiwan is very special. South Korea is very special. It's possible to be very special at the same time. 台灣甲韓國攏因為 AI 經濟成長了真緊。後一站，黃仁勳將要前往韓國，高美演秀佇台灣引發的熱潮備受關注。